李老师，我要当最硬的男人。我要怎么接啊？这个我没办法接。什么问题？李老师，我不想当最硬的男人。一块鸡蛋糕。哎呦，哇，这不是脖子，这是肚子。哇，整个不僵硬了。一般人会拉那么多次吗？不会，一般是钢铁侠才需要拉这么多次。我不想当世界上最硬的男人，真的吗？那是多少男人梦寐以求的。你比我硬吗？